我到底应该选择一个爱我的，还是选择一个我爱的？你问问自己，你到底想要哪一个？那生活在古代就好了，找一个爱我的，找一个我爱的，不齐了吗？但不允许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就问问自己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所以很多时候啊，不要有那么多的贪欲。你两边都想要的时候，最后就是两边都不得。所以我们要懂得你自己到底要什么。你看很多时候啊，往往是什么都想要的人，最后可能就什么都没获得。越贪婪，其实往往越不得。求全是不行的，求全往往就是不全。